卖五就是劳动节啦，今仔日呢是有10外个劳工团体去到行政院来表达因的诉求。因讲这台湾经济有成长，也毋过劳工朋友煞拢无去享受到台湾物价、厝价啥物货全部拢咧起，所以因是提出3项诉求，希望会当就是基础正义，也有提悬劳体的提拨率，也有失业的给付。捍卫居住权！捍卫居住权！ 5一工会联名甲手头13万社会主体的支票领掉，抗议热清着政府基础正义的证件跳票，真紧就是5月初1劳动节啊！300外劳工代表请假来到行政院外口，因指出台湾经济成长，劳工的生活品质所无对的改善，物价和厝价拢得起。劳工团体向政府提出诉求，要求因应物价甲通膨指数，爱甲20年无调整的6%劳体提拨率加悬。雇主6%可以提高到8%，也应该要建立所有的机制去随着我们所有的环境物价指数的调整去调动。接着，第二个，我们希望放宽劳工自提的部分可以提高。劳工团体也希望业关失业给付水准调悬到投保薪资80%，也是业关就保投保薪资，嘛延长请领期限到9个月。因嘛指出，目前囝生少的问题，都是少年人薪水上低，要生囡仔买厝拢惊负担袂起，要求政府爱落实社会主体研究较好的租赁，也是贷款机制，让劳工家庭通负担得起。他的生活费1个月扣掉车贷、房贷，再加上一些生活上的必须支出。 真的没有办法再有能力买房子。我们赖政府有提过，这个社会住宅希望能够再增加，但是我们很清楚的知道，它显然跳票了。我觉得这对劳工来讲是非常不公平的。针对劳工团体的3项诉求，行政院嘛派代表出来接定证书。我们会来进一步来请那个内政部来进一步来处理，尽快给大家一个具体的一个答复。谢谢。几月几号？ 来，就像我刚刚说的一样哦，是不是行政院的代表出来说，我听到你们的声音了，我会带回去讨论，大家能不能接受？行政院代表为这个讲说，虽引起劳工团体的不满，因也要求行政院上无爱有一个回应的期限，让全国劳工朋友一个交代。记者卢尚珠、郑俊佑台北报道。